看不见，看不见，手机也没电，说啥也看不见。不是不跟你们说话，我看不见你们说啥，我也不想听你们说啥了。你这烧的这个。这真挺妙。干晕吗？喝晕了。晕没晕？喝酒不喝晕，喝的能醉醒。有一点。快点！你看半晕。看看辣椒，不要辣椒。加啥呀？一个这个肠，一个这个。其他的不要。整个酸菜啥？能够能够。你现在到哪儿了？微信收款14元，谢谢光临，今天也要元气满满哦。那这买的后手表师傅的，还不像网吧的时候好使。推到了，对的。还可以摘，要不然俩手鸭子扣不住，就一个手鸭子。多少钱买的？260。